不要嫁人，一定要嫁与这世间上最好的男儿，和他结成连理，白首到老。你想与朕白头偕老吗？臣与甄嬛参见皇上太后，天下女子无一不想与夫君情长到老。不过臣妾害怕，怕都是奢望罢了。晚长再到。 奉命小主吉祥。皇后娘娘万福金安。往后同在宫中，一则要尽心尽力侍奉皇上，为皇上延绵子孙；二来也要同心同德，和睦相处，不得生出争风吃醋之事，惹皇上烦心。是。你的凡俗心意。 这是朕身边最难得的，你的心意，朕视若瑰宝，必不负你。但是你要记住，在后宫之中，就算是亲姐妹，也会反目的。婉贵人什么都比我强，比我得宠，比我讨皇上喜欢，家世更是高于我。可如今她父亲被贬，我忽然觉得，我跟她的距离拉近了许多。来人呢？ 儿，打！不能打！小心！小主，贵妃娘娘，他们还会有孩子？你的孩子，那自然是你的报应。那是我很教令你，放一些东西。蛇蝎。你恶心的厉害吗？人可叫我恶心。 放肆！如今皇上都不想见他了，难道我得到的一切，全是因为纯元皇后？那我算什么？我究竟算什么？也算是你的福气。究竟是我的福，还是我的孽？你要做的是恨，而无心。小主为人处事，似乎和从前不太一样。从前我便是太好性子。 处处容着他们，可惜我稍见不得，便个个都敢欺凌到我头上。本宫不是一位好欺负的人，我才回宫第二天，便已经有人等不及。大胆甄嬛，还不跪下！臣妾无罪，为何要跪？刚入宫的甄嬛已经死了，皇上你忘了，是您亲手杀了的。 皇上，来人，换取他的贵妃不治，大肉冷宫，谁敢？皇上，皇上，姐姐，我们一同入宫外，入宫后在你身边每一刻，都让我觉得无比的恶心，让你让我是一辈子的仇人。仇人，我不会恨你，也不想原谅你。 因为太不知了，到底是不是朕的儿子？没有你，何来今日的甄嬛？哀家能有今日，全靠皇后您一手指点历练，所以您还是皇后，一直到您死，皇后息怒。 有些东西，你是一定要舍弃了。比如心，不是狠心，狠心亦是有心。皇上，驾崩。娘娘要做的是恨。皇上，而无心。驾崩，可这是皇上错。 我更是错了，皇上，这几年的情爱与时光，究竟是错付了？姐。